后来阁是一件诈骗。婚林岛南一位老太太有一块农地，最近接到一个男子讲要用每个月7000块甲租来种植。伊爱老太太先提供着土地成本甲身份证的正本，是加载到地政事务所要清这个成本的时阵，工作人员发现无对人报警，才无去互骗去。一个70多岁负责人到岛南地政要申请土地成本的正本，讲土地要税人，工作人员判断这可能是诈骗，遂通报警察到场处理。这个男子他要以每月7000元向这个富人承租，但是附带的条件就是需要富人将土地成本的正本以及身份证的正本寄给这个男子。如果把正本跟身份证寄出去的话，这一块土地可能会被拿去冒用、借贷或者是拍卖掉，就是像地下钱庄或者是说过户等之类的。警方呼吁民众千万唔通把家己的证件也是文件正本给别人，若是有税残的问题，会当找农会来咨询。拄到金额较悬的交易，也是投资机会，嘛要保持警觉，避免财产去互骗去。你好，我是宋彦明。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紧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